那个开路虎的，你有我快乐吗？出发了，今天40度的高温，那也挡不住我向往自由的脚步。本次旅行计划，一人一车一路上，因为有的本司呢不让我说我去哪儿了，你说我去吃饭，基本上走到半路就说走哪儿，说走到半路就回去了。所以这次呢，咱也不说哪儿了，就是一路向西，走到哪算哪，自由自在，无拘无束。那个開路虎的，你有我快樂嗎？每一天在路上艱苦奔波，流下了許多許多血汗，在這刻迷途在遠方他鄉，感謝你我聲裏伴我跨過，朋友與你分隔天共地，緣分讓我跟你相識過，朋友與我在這天空裏，在這空間高歌歌唱願愛的歌，每首相依的心灰色軌跡，真的愛你歲月無聲，再見理想難以也可知道喜